大锅米粉汤热气蒸腾，台风天一早还是有些许民众来吃早餐。大雨下不停，店家生意大受影响。影响很多啊，对啊，差很多啊。风雨的话是觉得还好啦，风雨还好啦，有台风天是吃东西还是必要的啊。风雨没有预期的大，民众照常出门觅食。轩岚诺台风威力持续增强，再度转为强台。周六深夜11点触碰到台湾东北角陆地，台风中心位置上午11点在台北东北东方350公里的海面上，以每小时15公里的速度向北北东前进。由于它未来逐渐向北加速远离，再加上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暴风圈已经脱离台湾的陆地。因此，气象局在稍早，也就是11点的时候解除陆上台风警报。到了晚上，将可以完全脱离威胁，解除海上台风警报。从雷达回波图来看，台风外围环流持续为中部以北山区带来降雨。气象局针对15县市发布豪大雨特报，累计雨量最多的地区在新竹尖石乡达614毫米，西北市坪林交控也有464毫米。今天下午到今天晚上，整体的降雨相对白天缓和下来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竹苗跟台中南投山区的量子相对还是比较大的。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东北角北海岸恒春半岛有11级强阵风，兰屿绿岛也有12级强阵风。花东地区属于背风面，则要留意焚风。入夜后，随着台风远离，雨势才会趋缓。民视新闻黄玉涵、庄博华台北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